妈妈没有离开我，妈妈只是睡着了。以前她也会睡得很沉，只要我轻轻叫几声，她就会睁开眼，用脑袋蹭蹭我。可这一次，她躺了太久，久到我数不清日子，也等不到她睁眼。我们住在一条狭窄又安静的小巷里，白天我几乎不动，就趴在她身边，半步也不愿离开。只有夜里我才敢悄悄出去一下。我得好好活着，不然妈妈醒过来就找不到我了。我每天都给她梳毛，一下又一下。从前都是她这样温柔待我，可现在她再也不会回应我了。我不敢走远，没有妈妈的小猫，一旦离开，就再也找不回回家的方向。渴了我就去墙角，喝那些浑浊难闻的水，味道很难受，可我必须喝。喝完立刻跑回来，我怕留她一个人太久。饿到撑不住时，我就躲在花坛边啃泥土、嚼草根，太硬嚼的牙都在发疼，可我不敢倒下。后来我好不容易找到一小块肉，那是我见过最珍贵的东西。我叼着它拼命跑回小巷，一口也舍不得尝，轻轻放在他身边，等着他醒过来吃。我想他一定是饿倒的，只要吃了就会醒。可妈妈没有。我不懂什么是死亡，我只知道只要妈妈还在，我就不是无家可归的小猫。冷的时候，我紧紧贴着她，把我所有的温度都给她。靠着妈妈，我就不怕黑夜，不怕孤单。我要活着，等妈妈醒来，我不能让她睁眼时身边没有我。直到晨光再照进角落，我看见了人类的手。妈妈从没教过我怎么靠近人类，只说遇到危险就快跑。可妈妈在这里，我能跑到哪里去？我慌了，对着他们哈气，想把他们赶走，想护住妈妈。可我太小了，他们轻轻抱起我，轻轻叹了口气。我听不懂那声叹息里的难过，只知道他们碰到妈妈时，我浑身的力气都被抽走了，连挣扎都做不到。他们把我和妈妈一起带走，去了一个满是白光、气味清冷的地方。我一直盯着妈妈，生怕一眨眼她就不见了。他们围着妈妈看了很久，低声说着我听不懂的话。他们说妈妈的肚子里全是塑料和垃圾，一点食物都没有。我一下子僵住了。原来妈妈不是睡得沉，她是把能找到的所有吃的全都省下来喂给了我，自己却啃那些不能入口的东西，把身体熬坏了。他们摸了摸我的肚子，说我肚子里只有泥土、草根和小石子，能撑到现在太不容易了。我挣扎着从他们怀里滑下来，一点点爬到妈妈身边，用小脑袋蹭她的脸，小声叫她。可她安安静静的，再也不会动，再也不会舔我了。我趴在她冰凉的身上，想把热分给她一点，可她再也不会醒了。后来我被领养了，我有了一个属于自己的小窝，他们很爱我。可我总会想起那条小巷，想起我守着妈妈的那些日子。我知道妈妈没有真的离开，她会变成风，变成阳光，一直陪在我身边。